下面大家拿出讲义，咱们今天呢给大家复习一下计数问题啊。计数问题啊是属于组合数学的一类基本问题。组合数学呢是咱们数学当中一个很重要的数学分支，主要是研究组合计数和组合极值两类问题。而对于这个高中阶段，对于高考的角度，咱们主要是研究组合计数问题啊。那么组合计数问题呢，它的方法在咱们高中教材上呢，主要是讲到了两类，一个是利用两个原理计数，分别是分类计数原理和分布计数原理。第二个，书上介绍两个重要的计数模型，一个是排列，一个是组合。那么有关的基础的知识给大家印在了第一部分啊，这我就不再重复了。那么这节课啊，咱们主要就利用两个计数原理以及两个计数模型，如何应用它们呢，来解决一些计数问题。那么下一讲呢，主要是给大家介绍一下常见的一些计数的方法，比如映射计数法，间接的办法来计数，以一些简单的组合极值问题。那么今天这节课主要是针对教材上介绍的两个计数原理和两个计数模型的有关应用。现在呢，咱们来看一下例一。这儿来看第一题，大家看这道题啊，咱们很难把它一下子转化成一个排列或者是一个组合的模型。因为它要求每一部分相邻的都不能同色，相邻的任何两个部分都不能同色，因此呢，用一个简单的排列或者组合模型很难概括这个计数问题。那么遇到这种情况，其实大家应该想到有一个想法，就是回到最基本的计数办法，利用两个原理来计数。因为排列或者是组合这两个计数模型啊，毕竟有非常强的条件来限制它们。当你发现一个计数问题用排列或者组合这两个模型来概括来解决比较困难的时候，那肯定是第一个想法回到两个计数原理上来。其实呢，即使利用排列组合模型来计数，也离不开两个原理的应用。比如这道题，咱看，咱不妨任取一个颜色，任取一个区域作为入手点。比如咱们看6这个区域吧。那么我先种这个区域，它有几种办法呢？那4种。然后比如我在对2开始，2呢3只能有3种了，3种。那根据图示，那1呢，给他俩都不一样，只能有几种啊？2种。3呢，和他俩不一样就可以了，说也是2种啊。那么到了4这儿，几种呢？到了4这儿
4给他俩不一样就行了，是吧？对吧？那4跟他俩不一样几种？还是2种。再看一下，4种，这是3种，那这个只能2种，这个跟他俩不一样就行，确定的只有2种，这个呢跟他俩不一样，2种。那这个呢？5，对它的处理你会发现跟它仨是不是都不能一样？但是他俩不一样，那他俩肯定不一样。那它4和6不一定不一样，是不是？4和6有可能是同色的，也有可能是不同色的。因此，如果4、6同色的话，那么这是几种办法？是不是2种啊？对不对？那如果4、6不同色，4、6不同色，它这只有几种了？这一种，这一种，而它呢，跟它俩是不是都不一样？是不是只有一种办法？只有一种办法。这样应该分这2类来计数。大家计算一下结果。那么对这一类的涂色问题啊，经常遇到类似的一些问题。对于一个几何图形，既可以是平面的，也可以是立体的，咱们可以归结为涂色问题。那么总是要注意利用2个原理，结合题目的条件解决问题。现在再看例2。这是一个大家非常熟知的这个计数模型。那么这类问题，大家抓紧时间把这6个小题答案自己根据所学的方法写出来。好，咱们共同看一下第2题吧。6个人按要求站成一排，大家看一下这6问所问的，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排列模型。所谓排列，它是从实际生活当中概括出来的一类非常常见，当然也是非常重要的计数的模型。所谓排列，那么这类问题啊，它具备的特点是：第一，你面对的计数的元素必须是不同的，不能重复。你要计数的对象不能够有相同的元素。第二，你要计数的对象，它们之间顺序是有区别的，有顺序。
凡是满足这两个特点的计数问题，都可以概括为排列这样一个计数模型。咱们先看第一个小问题：6个人站成一个横排，并且甲不占两端。根据题意来看，6个人肯定各不相同，6个不同的人，这是元素不同。第二呢，既然站成一个横排，大家说这6个人之间顺序不同，是不是就算是不同的站法？因此元素不同，有顺序，所以呢，这是一个排列计数的模型，就可以利用排列数公式来计算计数的结果。咱看，但有一个条件，甲不占两端。那甲就是一个比较特殊的元素。遇到这种情况，咱们一般来说先考虑特殊的，谁有特殊要求先考虑谁，把这个有特殊要求的考虑完了，其他的没有要求的时候就比较好办了。甲不占两端，一共6个位子，那么甲不占两端，它有几种办法 ？A41， 或者直接写个4也行。除了两边，那么还有4个位子可以供甲选择，4种办法。好了，根据分布计数原理，那么分2大步。第一步先安排甲，第2大步安排其余5个人。那5个人呢？说 A55啊，随便排。那么这个结果大家算是多少？多少？人家算别是480，对不对？事实上，大家看到了，无论是排列模型还是组合模型，在计数的过程当中，仍然离不开加法或者是乘法原理。再看第2个小题，甲乙必须相邻。甲乙又是特殊元素，那根据咱们的刚才的经验，还是先安排特殊的元素。那么甲乙必须相邻，怎么考虑呢？他俩之间不能有人。如果想让他俩之间没有人，咱们可以采取一种办法，我就把他2个人当成一个人看，这样是不是不用担心他们之间还有人？把他俩当一个人看，那其实一共几个人？算是5个人了。那 A55， 甲乙当一个人，这是不是很容易解决甲乙相邻的问题了？当然了，他2者之间是不是还得排一下 A22， 甲乙之间排顺序。那么这个是多少呢？多少？是240啊，240。这是大家经常遇到的一个经验，也就是说，如果是遇到排列的时候，遇到相邻的条件，那么把必须相邻的元素当做一个，那么这种办法大家都知道，咱们通常称之为捆绑的办法，是不是？捆绑的办法。
捆绑法。这种做法呢，对于这一类条件下的计数这个非常容易能够找到计数的办法，不容易出错。凡是遇到相邻的条件，可以采取捆绑的办法。再看第3个问题，甲乙不相连，甲乙不相连，那怎么处理呢？甲和乙不能相连，这时候如果你先排甲和乙的话，就不太好了，情形很复杂。你怎么想？先排甲和乙，不是，比如把甲乙排好了 ，A22 是不是非常简单？剩下的4个人呢，甲乙不能相连，那么甲乙之间可以有1个人，可以有2人，可以有3人，所以可以有4个人。那这样的话就比较麻烦，要分成不同的类别，好多种。因此呢，对于这个问题来讲呢，咱们就不能够先考虑甲乙这2个特殊元素。为什么呢？原因很简单，如果先考虑甲乙，对这个计数问题它带来很多麻烦，要分成很多类。既然这样，马上想，那我考虑那4个人是不是适合的。因此在计数的时候，大家通常都知道，我先考虑特殊元素。其实任何一种办法都不是绝对的。我给大家介绍过正难则反的这样一种解题思想。那么类似的呢，如果你考虑特殊元素并不一定方便的时候，你不妨哪怕是特殊元素先不管它，比如像这道题，先考虑这4个人。那么这4个人的排列办法显然是 A44。A44这4个人排好了，再排那2人。怎么排那2个人呢？4人排好，其实呢，说出来5个空，让那2人插空就可以了。大家看 A52，说那2人就排好了。算一下这个结果是多少？多少？是不是240啊？不是吗？480没了，是480吧？那大家想想还有别的办法吗？这道题有没有别的办法？咱可以，如果你考虑到先排甲和乙，甲乙必须保证不相连。如果首先考虑甲和乙的话，比较麻烦，对不对？比较麻烦，这时候那从正面比较麻烦，可以考虑反面。还有一种考虑办法就是间接计数。那我就考虑，那甲乙必须相连。甲乙必须相连，是不是刚才已经算过了？对不对？所有的排法当中，减掉不合要求的，说就应该是合要求的。那所有的排法是不是 A66？减掉甲乙必须相邻的，说第2问的结果，大家看这样是不是也可以啊？
因此啊，对这个布林的问题，如果直接排、直接解决，那么事实上呢，先不考虑特殊元素，这种办法呢叫插空法，对吧？如果说你要优先考虑布林的元素，那么建议大家考虑刚才介绍的间接计数的办法，所有的排法减掉它们相邻的排列方式。再看第4题，甲乙之间隔2人，其实咱们在座的这有的在期中考试前就已经讲完这儿了，对不对？有的呢，但是按照一般的进度啊，现在是不是应该讲到了排列组合？各学校情况可能不太一样。